来，我们这一次将得到我们的左手边了，然后可以跟我们大力的挥挥手一下，挥挥手一下啊。好，可以跟我们大力的挥手一下，挥手一下。记得我们要看早上拉拉阵线哦，记得我们要上优步网站，咱们大自然豪华。来，真的晚上好，不要太早哦，拉拉阵线啊，晚上10点钟以后啊，上啊到 YouTube 上面输入啊大自然豪华团就可以看得到我们小姐帮你拍的影片了啊。好来，左手边啊。我们这个地方出发点呢是叫做宜兰壮围啊，我们折返点是在宜兰头城，宜兰头城啊，那个距离大概单趟大概有2.5公里左右啊，来回也5公里啊。你看右手边这个建筑呢，那叫做景观台啊，叫做景观台。那为什么围起来？因为一体设施都好了，还有研究啊。挥手一下啊！好，各位嘉賓睇到我哋仔神嘢呢，仔即係翻晒喎。有會神哦，你仔嘅佢靠住咩？第一，我各位嘉賓打開燈籠，準備結婚，萬事如意喎！大家睇住我哋到我哋第一，我各位嘉賓打開燈籠，富貴平安，大家好。来了，来，因为我们原路为据哦。来，我们这一次在我们右手边了，然后跟他们挥挥手一下，挥挥手一下。记得我们要上早上拉拉这条，记得我们要上优步网站，咱们大自然豪华这个这个大拉拉又走那个大高网站啊，回去的话就可以看得到很漂亮的啊。我们刚刚讲啊，不管是以后或是将来啊，到庙里面有平安或者是有钱财，只要在这个庙来，这个庙来，不要再来一些小的小的，刚讲三不口不讲3就5好，讲啊，我们的摄影师小腿在我们的右手边。然后跟他们大力的挥挥手一下，挥挥手一下啊！来，我们挥手一下，挥手一下啊！记得我们要看上午的拉拉阵线了，记得我们要看优步网站，咱们大自然豪华的到，这边看到早上拉拉好，拉不到看，好，都是放下好。打了哦，好来，我们大自然豪华团啊，看右手边有摄影师在帮你们摄影啊，右手边有摄影师在帮你们摄影啊，好，我们刚刚看了右手边那个建筑呢，它是一个地方，它这个地方呢，它是海水淡啊，不是淡化啊，是过滤而已，好，过滤消毒一下啊，为什么？
别的。好，来，我们再深一点了啊！好，我们的深啊，就是在打针，打针的时候，在那个频道。还有啊，打针的话，咱们下午啊，那个要关台上面啊，上面讲啊，等我身体好以后，你们再打针啊，等我身体好。来，稳啊！哎，地瓜耶！好，来再一次哦，地瓜。